风之谷，我是主持人一千。天气很冷，或是外面 PM2.5 空气很糟的时候，口罩就是我们的好朋友。不过呢，眼镜族常会遇到的问题，当他们戴上口罩呼吸的时候，眼前的黑不是黑，你说的白是什么白？人们说的。那么今天就要教大家怎么样简单的解决这个问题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，第一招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把口罩向外反折1到2公分，然后戴起来。是不是就没有起雾了呢？第二招，我们要用到洗碗巾，我们在眼镜的镜片上滴上一滴。然后呢，把它擦拭干净。好了，它能不能防雾？我们现在就来实测一下吧。第三招，我们要用牙膏，一样呢。好，先把它转开。一样，在我们的镜片上面挤上一点。好了，现在就让我们来实测看看吧。以上就是我们风之谷教给大家眼镜防雾的方法，希望大家用了之后呢，不会再雾里看花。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要按赞并且分享。我们风之谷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